你家狗狗是不是睡觉常常打呼呢？而且声音大到像小猪一样。其实大多数狗狗打呼是因为鼻腔或喉咙被挤压，特别是短鼻犬种，有时候只是睡姿太放松就会出现呼噜声。还有一个常见原因就是体重过重，脂肪压迫呼吸道，打呼就更明显。如果只是偶尔打呼，通常不用担心，但若打呼很严重，甚至伴随呼吸急促，就要带去给医生检查看看哦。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点赞加订阅。